Hello， 欢迎大家收看火焰带来的游戏流程解说。方舟啊，现在玩着进化篇，那边有一个鲸鱼迅猛龙，我想给它整死。这个呢，我要送给我的小伙伴空气啊，这样改名是吧？是空气呀，咱们去打架去吧，带他。OK， 鲸鱼迅猛龙可以长不少级啊，打个扇门，走吧，咱们搁这儿划了这个，这边是聚合离的窝啊。揍他！1000多攻击力，可以啊。空气说都让加那个什么，加那个攻击力，那咱们就加吧。鲸鱼迅猛龙可以啊。小伙伴说总感觉它不是一个技能，可是它就一个技能啊 ，X 键和右键。不是啊，我来升级来了。喂，听见我说话没？哇，他防御好高啊，抽晕了，迷糊了，看见没？打死了，你看他迷糊了，看，被抽懵了。来来来，给个护啊！他打我才20多滴，打死了。喷你喷谁呢？全加攻击力呗，是吧？可以啊，血量都没咋掉，他防御好高啊！我看他多少级了啊？145级。小伙伴们说这个长得像鳄鱼，你看他的脸长得像鳄鱼，看到没？然后身体有点像吉西。哎呦我去，泰克霸王龙！哎呀，这个挺好啊。他能放箭不？哇，他身上可以放箭呢，这个等级挺高的，要他吧。眩晕值10000，打吧。我这个龙要是能有毒性就好了啊。生气了，又生气了，我的妈，好费劲呢。打我疼不疼？打我一点都不疼。对着打吧，咱俩都不疼啊！打你要不是好看，我早弄死你。102级的等级可以啊，你别给我推下去了。哇，好费劲呐、啊！这边是不是悬崖呀？等会儿啊，我还不能还手。这儿可以了吧？这可以了。这食人鱼是什么玩意儿？哎呀，我不能打啊！我打我容易把这恐龙给打死了。哎，干啥呢？差点没给我干死啊！你玩的挺好啊，你这剑够不够啊？这么抗药吗？这个货啊！慢慢来吧啊！怎么感觉我这不够呢？你确定全加攻击力吗？他是不抗揍，你怎么感觉？这能够吗？硬扛我！我是一下一下点吗？得，我怎么感觉连着点有点不合适呢？要死 ！OK， 还加攻击力啊！这样啊，咱们做一点麻醉剑，29级剑。对，打吧，你跟那王八打，正好啊，王八给他拉仇恨，别给他扎晕了啊，那王八容易把他坑死。哇，他回血回这么快，对打，正好啊，省得他乱跑是吧？你跟
跟那王八干呐，你就打我了哟，你是不是缺心眼儿？这个真有点缺心，你别把我霸王龙干死了，这死亡吧，滚滚！这王八挺狠的，抽死你！都跑了那个啊，滚滚滚！先给他吃个这个啊。追他追他，哪去了？跑啥呀你？你跑是跑不了了，你躺下，躺下！那么大个坨，你往哪儿跑？踩一下，躺下！躺啥？躺下！OK， 我看看他吃啥，吃肉是吧？肉，这个给我。哎，这霸王龙多霸气呀！这样啊，这个给你吃，然后肉给你。哦，可以了吧？三人起来吧。哎，哦，你吓我一跳，跑哪去了你？就是看着呗，训得很快啊，因为咱们有秒训药。哎呀，我现在需要个甲龙。哎呀，好了是吧 ？OK， 哇，霸气啊，152级，可以可以啊。啊，那我怎么给他带回去啊？我想一想啊，我怎么也带不回去。我只能带回去俩，不能一连着要俩。你点击一期的方舟，你怎么要俩？你可以刷新，等一会儿。飞龙，哎呦我的妈，一个比一个好啊！这个飞龙得是正。这是和平训吗？这样啊，咱们，霸王龙啊，你搁那儿来，你去那儿待着，对，然后我等我来找你来。我现在把这些家伙都给送回去。我看看啊，我现在是怎么弄啊？我现在得飞回去，这个我也带不回去。来，搁这儿，来，搁这儿，搁这儿。对，我待会儿飞过来的时候，我好看见你们啊。OK， 用榜一特权的时候你们再要，好不好？那我只能一个一个呗，你先别跟着我了啊。我看看，你别跟着我，都别跟着我啊，搁这等着吧，我走了。OK， 以最快的速度啊回家，是这儿不？怎么降落呀，小伙伴们？回来了是吧 ？OK OK， 天怎么黑了？啊，小蝎子扔家呗。OK， 蝎子你搁这待着吧啊，那我走了。先飞高一点，然后往下俯冲，这样呗。哎呀妈！当时一看那个霸王龙就不香了，搁这儿呢。我去，我飞的这么溜吗？迅猛龙，146级，这个可以啊。我去，一镖干死了。攻击力，还加攻击力呗？我看一下啊，我得做一个，这个我得来一个升级的药瓶，然后做点这个。这是干嘛？这个就是可以背的啊。行，我先给霸王龙先给弄上。我怎么负重了？你自己背着，谁给你背这玩意儿？死沉的，行了吧 ？OK， 我先把等级给它顶上啊。
是印痕是吧？哪儿去了那玩意儿？这个是啊，印痕看满了。你不配吃这个肉，你稍微吃点这个，行，不用啊，他自己打不打？哎，给他吧，抠搜的你咋？好吧，那这个有了，小球给他安上啊，我就可以带着他了。小球，球搁这儿呢，球分出来一个啊，分出来一个，然后给他身上带上。OK， 这样我就能给他挂到。这样挂到肩膀上了，小伙伴们，那个飞龙啊，咱们得怎么训呢？我骑着它走啊。你嘴带鳄鱼的嘴，你应该游泳很快呀，你为什么那么慢呢？ OK， 那咱们现在是回家呀还是溜达呀？这飞龙挺好的，瞅着这个飞龙怎么训呢，小伙伴们？它没有眩晕值呢，我看呢，有吗？有眩晕值，我能给它放倒吗？我得有一把泰克枪，我感觉这个有点费劲。我还有破蝎子，巨蝎45级，这山上怎么还有蝎子呢？我得有。干啥、啊？没礼貌，抽死你！我是来找甲龙来了，我现在特别缺金属，干活干的也挺好的。得来个甲龙，那我们溜达得了啊！啊，对，小伙伴说你可以用传送啊，我忘了，小伙伴，对对对，有那个传送是吧？我大概知道咱们的位置在哪儿。我咋了？我怎么掉血了？我要冻死了！这也不是雪山呢。那我就这样呗。然后我传送一下啊，长按 R 键。是这儿吗？瓦尔迪兰南部，是这儿不 ？N 的方向。好，我骑着它，咱就一块儿回家了。行啊，加攻击力嘛，不都？都加攻击力，已经挺猛了。甲壳树干500多个，他干活也可以啊。果子400多个，收集还不是特别厉害啊。果子，他打纤维打的多呀，我连射柱兽都不用了，打木头。什么？我看一下啊，打木头，收集果子。OK， 这边离我家不太远呢，这么传送一下也其实也可以。什么玩意儿抽死了？走吧走吧，怎么这么黑呀、啊？我去，1800伤害，他挺适合打那个追击他的啊，恐龙啊，比如什么，比如有那个霸王龙啊，是吧？什么大型的恐龙抓我，我一边跑一边抽尾巴就能给他们都给清了。哎，我这个镖我也用不明白啊，我试试他的技能啊，扎不着啊！你看我明明是往前扎的，你这这怎么有时候还打着，有时候还打不着，是个什么鬼呀、啊？哇，你挺扛揍啊，抽迷糊了，看见没？小伙伴说他能加点点数啊。哎呀，这小王在我的肩膀上咔咔啃肉，你挺狠的你啊，还可以啊。他这个技能啊，我确实有点没玩明白，兄弟。来，霸王龙，快点啃肉。放在肩膀上啊，可以啊。哎呦我去，你给我滚，你这个乐色。我看一下，那就霸王龙先
扔家呗。OK， 你有鞍，你的鞍在那儿躺。哎，他那个尸体哪去了？霸王龙的尸体好像是没了，那包还在不在啊？我带他来这有点危险啊，因为有那个水母啊。完了，霸王龙的尸体我没管。他怎么飘在水上面呢？他可以飘着下边吗？不沉。技能不好使啊，他可以飘在水上面。这个攻击力、耐力，我进去玩会儿。没有那个水母吧？我看一下啊，我现在是让它飘着的状态，这全是金属啊！我咋了？我饿了，吃饭吧。没有水母就行啊。你看那边有水母，看见没？金属我得抠点啊。来，上去飘上去。哇，好多金属啊！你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？它在水里还能飘着？金属这边最好是我现在别这么抠啊！这是黑曜石吗？还是油啊？油吧，这是。我不知道那个水母电它，它会不会遭殃哎？它防御力挺高。你咋长这样啊？好奇怪呀！可以飘在水上面啊。好吧，小伙伴们，每天下午5点晚上8点回在直播间等你啊。每天在哼哼直播。每天在哼哼直播。你要是能听懂哼哼是哪里，你就能找到我了啊。每天在哼哼直播。